从前从前，在唐朝时期，当时有个年轻人名叫相思。相思非常有才华，尤其擅长写诗，写出来的诗作总能展现他不凡的才气。但可惜的是，一直没有人赏识相思。于是相思写下了精彩的作品，准备以此拜见当时的国子祭酒杨敬之。杨敬之一看到相思的作品就惊为天人，瞬间就爱上了他的才华，从此便四处向人推荐相思，并写下了这样的诗句：平生不解藏人善，到处逢人说相思。相思也因为杨敬之的真情推荐，让更多的人知道他的才华。不久后，他的名声就传遍了长安城，成为当时家喻户晓的人物。后来我们用逢人说相比喻到处替人游说或替人讲情，而这个就是逢人说相的典故由来。